鱼克杯魔咒钓王第2季正式开始。咱们就抢咱们之前试钓上鲢鳙的地方啊，因为咱们这次的策略，第3天就开始设巨无竿，设鲢鳙饵料，直接在这里干鲢鳙。钓台搭好了，咱们现在去领基础装备啊！哎，还能这样呢？裁判不违规吗？可以抓鱼了，你不早说，早说我也来这里抓了。来，啊，那算了，一看就没抓过鱼，这么大个水坑，用手舀，他没个1天，他肯定搞不干。咱们还安心搞鱼啊！裁判，领物资准备好了吧？准备好了。玩真的吗？玩真的。好，救生腰带这个安全装备先给你啊。你跟摄影师1人1包。好，就1个钩子啊。然后再给你线，这个上面没有8次环，就光1根线啊！你想办法，加油，兄弟们！基础物资就这么一点点啊，咱们想办法吧。不过我早就知道这个规则，我有小妙招啊！走，咱们先来搞根小竹子当鱼竿啊。这根好一点，这根。好，就是它了。接下来将陪我征战2天，有点重头。这小卖部后面有个轮胎啊，应该有用啊。这里还有一个泡沫，可以当浮标用。实在不行还能挂泡沫逗钓。哎呀，这里有个铁盘，也可以用。哎，搬这个上去当凳子。我提前埋的鱼被今天的大雨冲出来了，还不知道是被它跑出来了，它露出来了，已经有点干了。这是我特地准备的饵料。哦，长蛆了，长蛆了，完美完美。哇，好臭！还口嘴巴里还有，嘴巴里还吃，什么都吃的，这个没有，什么都吃的，这是我的啊，什么都吃的，什么都吃的，嘴巴里面罚5个，这就已经是25、30个、35，加上嘴巴40个啊，康康扣40个。好，把袋子装起来。我跟你讲，今天饭没了。这个是不允许的啊，刮胡它是不允许的。这个我忘记上交了。45，来下一个，这里面也差不多。还没开始钓就被罚了45个葫芦币。我嘴里藏的这个口香糖是前几天大家教我拿来钓鱼的，现在被他发现了，还得罚5个葫芦币。现在可以光明正大的拿出来了，反正都已经罚了。还好我昨天看了视频教学，啊，应该牢了。抠一小块泡沫下来，就穿到绳子里去当浮漂，挂上咱们提前准备的这个发酵鱼肉啊，搞里头。就这样逗钓啊，打行程，这一点铅皮都没有，这行程应该很慢。然后翘嘴估计今天能搞上来，就是时间问题。捡到一个我们之前试钓的8字环，这个不违规吧？穿上去，不然都不知道它在哪里。那不对啊，那我不是要重新绑钩了？兄弟们，我想到一个好方法，因为咱们没有那个东西，它穿不进我这根线，没有用，所以咱们把它绑在这个钩子下面，让这个沉底，这个就在上面，然后这样就可以一直在那个离底的地方这样逗钓，是不是很天才？都是智慧，就相当于路亚了啊！兄弟们，这一个泡沫根本不行，你不知道它没到底，也看不出它的吃口。咱们把这个泡沫尽可能给它搞小啊，搞个7星漂试一下。哎，漂亮，提起来了，上鱼了！上鱼了！哎呀，上了个小罗非。我说这个漂怎么顶起来了呢？上鱼了就把我第3个小妙招拿出来了。黑丝，你们一开始是不是好奇我为什么拿这个轮胎啊？咱们把这个黑丝绑在这个轮胎上，就是一个鱼护啊。捡了一个这个扎带啊，一个裤腿给它塞块石头。这个轮胎为什么会沉下去的？算了，不要这个轮胎，我觉得还是养这里靠谱。白想了这么多小妙招，但还就这样养在这里吧，搞点水来。这打到他手去，来了，哎呦，这条了，哦，第2条了，哎呦，这条可以，这条有个1两了。兄弟们，现在只有我在好好钓鱼，他们都觉得这一钩一线没有希望，硬饿，等着后面赊物资。咱们不一样，咱们还是有策略的啊！不管怎么样，你都要认真对待，对吧？争取今天晚上能换一碗面条啊！再来一条，又是1条。你别说，虽然我很怀疑裁判组这个前期给1钩1线这个决策，但是你别说回归这种原始的方法，还真的别有一番风味的。这前2天不就是钓3条吗？这谁玩得过我啊？
我看他条其实浪得虚名，把他们5个选手绑一起，他们也不顶用啊。今天就让他们看我吃饭啊！起码面条是有了啊！啊！我这东西的分你一半。你从哪里搞的？这2料分你一半，以后呢，看来多多照顾了。哦，可以。对吧哎呀，陈总不愧是陈总啊，这一点饵料还想着我啊！刚刚陈总来给我送了这么点饵料，哇，太好了！我这臭鱼用的都臭死了，赶紧给它开了，争取再多钓一点啊！今晚能换碗面条。好，让它反省一下。好，就开出这么小小的一坨，看看能钓几条鱼。哎，哇，这个大，哇，饵料果然好用啊！噔噔噔。康板条来称鱼了，你是我们组最争气的一个。听说你钓了几个白条是吧？那肯定的。鱼呢？鱼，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称鱼了啊！没有什么违规的东西。你看我这里就这么点东西，你还有点办法。那必须的。哎呦，钓白条，他们几个绑一块，他都钓不过。钓不过你，几条？5条。还有一条罗非。好，归您了啊，0.385公斤。0.385公斤，超网是多少？马上给你称。超网还没有人称过鱼啊？那我直接放了吧。啊，放了啊。0.130，2.5，半斤。半斤啊？半斤，还可以嘛。半斤1斤10块，给你算5块。好。好，跟着我去拿币吧。好，兄弟们换物资去了啊。等一下，发现给我，你看为什么有饵料？你那是什么？这是陈总刚给我的。别慌，陈总刚给我的。你哪里来的饵料？陈总换给我的。证据呢？你视频录着了吧？啊，来把视频给他看。来，那就让兄弟们看吧，我们没时间看你了。好，让兄弟们找他，找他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去罚他。拿不出确凿的证据啊！哎，你放心看视频，肯定有。这坨饵料，扣你20斤，好，行吧？行，把币给我拿来。 5块啊！好，5块。明天再接再厉。好嘞，看好你啊！ 5块钱换点啥呢？你别5块钱就纠结了。啊，今天晚上回锅肉，1小份加1碗饭。那咱们没饵料了呀，有没有更便宜点的？那你饿肚子去。没有。那个这个地狱狼要吧？2块钱2块钱一包。 ，2块钱地狱狼啊，地狱狼啊！你管它什么嘛，地狱狼它也是饵料嘛，对吧？这一包钓个2斤鱼应该可以吧？今天咱们饿一下。好，买吧，买吧。换一包地狱狼。最便宜的是什么？最便宜的就是 QQ 糖，5毛钱。啊，吃得饱的。这个1块。啊，面包1块是吧？那咱们1人1个面包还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来2个。 1人1个面包，还留1块，明天消费啊！明天保证让你吃上一顿热乎的啊！晚上咱们也没夜光漂，等一下晚上也钓不了了啊！今天赶紧把它吃了，然后立马睡觉，保存体力啊！明天早上起来赶个早口，来，好，兄弟们，明天见。